好，各位朋友晚安。下午茶时段，我们来一点轻松的，《The Catcher in the Rye》的小说导读解签训练。那因为美国总统大选开票当中，大家太紧张了，我们缓和一点哦，今天就来一点小说导读这样子。那因为《The Catcher in the Rye》的背景是 New York，我们看看。是不是 New York 会被川普拿下 ？Take New York 好，开玩笑，缓和一下紧张气氛。好，我们之前回忆一下，到178页。那他们很。Holden 讲到，他很喜欢，他们全家人都很喜欢一个管弦乐里面的定音鼓的鼓手。那我也把这个前一集我也解签的时候也讲说，这个鼓手很受欢迎的原因是因为他跟 Holden 之前讲到一个叫 Ernest，一个弹钢琴的黑人，大家疯狂的去看他在 bar 里面哦，这两个人不一样。一个是很自己认为自己弹得很好，还放一面镜子在表演的时候，在他钢琴的前面，让后面的人也看得到，这样子。但是呢，这个不知名的 drummer，他打不是他敲的是定音鼓 kettle drums。神场里面好像就这个他的哥哥 Ali 跟他，有时候还带着哦他家里面的他弟弟。那 Ellie 是他弟弟啊，讲错了。Ellie 跟他哥哥 DB，有时候哦，就会一看到他要表演了，整个管弦乐要表演了，就冲到前面去专门看他这样子。好，我就继续往后面讲。那他前面讲到是说，Ellie 他之前过世的弟弟，Ellie 还曾经寄过明信片给他。哦，从 Washington D.C. 那个地方寄过去，但不知道怎么写地址，可能他讲也收不到，应该也收不到。好，我们直接开始。After the Christmas thing was over, the goddamn picture started. It was so putrid, I couldn't take my eyes off it. 那整个那个 The Rockets 抬腿女郎，哦，那个火箭女郎。跳抬腿舞的，然后后面突然跑出一堆拿十字架的溜冰的各种，这个闹剧搞完之后呢，那个叫 Christmas thing，以耶诞节为主题的表演完了之后呢，哦，那个全场，哦，这样子很热闹的这种综合表演完了之后，Holden 是觉得不好看了，原来那个整个表演是开场。电影就开始演了，啊，原来这个他去的这个 theater 是先表演综艺节目，完了之后才开始演电影，啊，这个不错。It was so putrid, I couldn't take my eyes off it。他说实在是哦，看的实在是太令人恶心了。他眼睛。为什么说几乎眼睛不能离开那个荧幕？是因为他很想看，还能演得多恶心，多恶烂，就是陈腔滥调的意思了。哦，这样子。It was about this English guy, Alec, something, that was in the war and loses his memory in the hospital and all。他是讲是说。整个故事描写的主角是一个英国的人，那个 English guy 是英国来的，他的名字叫 Alec 什么东西的，他也没有记得很清楚，可能那个姓对 Holden 来讲太奇怪了，或者他根本心不在焉，不太想看。那这个人呢，在战争当中应该是二次大战了，以 Holden 那个1950年代，他讲的应该是二次大战。然后呢，他参战了，而且呢，
失忆。好，他讲 loses this memory，参战可能是战场恐惧症突然失忆这样子。那或者是受伤之后被送到医院，在医院失去记忆了。He comes out of the hospital carrying a can and limping all over the place, all over London, not knowing who the hell he is. 那他应该是有受伤了，只不过说受伤送到医院治疗的时候失忆了，所以他还有一点掰咖，所以他出院的时候是拿了一根拐杖，然后一拐一拐的掰咖这样子到处走，在伦敦上面晃来晃去，因为他失忆了，失忆代表说。他连他人在哪里都不知道，他也许住伦敦，可是到了伦敦居然不认识路了，不知道这个地方在哪里，有点像失智症这样子，不知道身在何方，只好东看西看，到处逛，不认识路。而且最糟糕的是，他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这就很严重了。不知道这个剧本是不是写的有点过分，所以 Holden 讲 so putrid，写得太烂了，烂到他。不是不忍卒睹，是烂到他看到底还能演多烂，所以眼睛目不转睛看着那个荧幕。He's really a duke, but he doesn't know it. Then he misses this nice homie, sincere girl, getting on the bus. 他讲说他其实是一个男爵，那个 duke 哦，是一个。英国基本上都有一些封爵，哦，有点像我们的加官进爵，哦，有一个爵位。他其实是公爵或是男爵，但他自己因为有失忆症的，就不知道自己的身份了。Then he missed this nice homie, sincere girl getting on the bus。然后他在公车上的时候呢，遇到一个 nice 是人很好的，homie 是指。让你感觉到像邻家女孩这种哦，很平易近人的，这个叫 homie，你感觉到跟她在一起很愉快，没有压力哦，这样没有什么束缚感，那个叫 homie，跟你自己在家一样，所以叫比较解释接近的这个字义是邻家女孩，sincere 是指说非常认真投入，做什么事情都很专心的这种小女生，因为她用 girl 年纪应该不会太大了。哦，就上了公车了。Her goddamn hat blows off, and he catches it. And then they go upstairs and sit down and start talking about Charles Dickens. 那我相信这是一个双层巴士啊。哦，我们讲叫 double decker 还是什么的，所以才会上楼。那个不是上楼房的楼，可能是上公车的地上层。哦，这个叫 double decker，叫这种。伦敦的 double decker，那可能他们有一种传统是公车要涂成红色吧，所以看到红色的公车多。那这种同样的类似的公车，我不知道以前上海的租界区有没有。因为中英的这种，哦，中英的战争，你讲鸦片战争也可以，大概就是19世纪初的时候。那会不会因为中英战争有英国的租界区，这种双层巴士就引进到上海？我不知道有没有，而是长这样，所以他们可能跑到第二层去了。这工作看起来蛮好玩的。好，所以显然是他们搭的是刚刚看到那个伦敦的双层巴士。所以这个小女孩一上公车之后呢，她的帽子可能被风吹，哦，窗户没有关起来，被风吹掉了。但是呢，这个失忆症的出院的伦敦的男的就把他帽子一把抓住，把他帽子救回来。
这看起来是蛮老套的啦，不过在1950年那时候可能蛮新的。不晓得 Holden 为什么觉得很难看，可能很 phony，就说这怎么老是搞这一套？你弄一点真实一点的，我们日常生活会碰到的好不好？啊，就有点像我们看《罗马假期》，怎么可能一个记者？这么恰巧就碰到一个公主呢，或是准备接王位的公主呢，哦，这个太神奇了，太假了。然后呢，他们两个就，这个也算一种邂逅了，因为他帽子掉了，你飞掉了，一把把他抓住，还给他，就等于两个人有互动开始了。然后他们就到上层巴士的上层去坐了下来，开始讨论狄更斯 （Charles Dickens），英国的大文豪，表示英国人蛮有水准的。但还好谈论的是英国当地的文豪，因为 Charles Dickens，你读近代小说，你不读他的东西，就等于没有读过小说是一样的啦。哦，每一种不同的题材都有一定的代表性。我之前讲到，你读美国文学，如果不读 Emily Dickinson，当然有人可能有不同的看法。我个人认为啦，你读美国的近代、当代的美国小说，不，美国文学，文学当然包含的很多了，很多不同的题材。你没有读 Emily Dickinson，可能人家不认为你懂美国文学。那你读英国文学，你如果读当代，当代也就是19世纪。我们讲 Victorian era，从1837年一直到1901年，维多利亚女王在位的时候，那段期间叫 Victorian era。那刚好是英国小说鼎盛、蓬勃发展的时期，那个领头羊就是 Charles Dickens，因为 Charles Dickens 是一个蛮悲惨的人啦、啊，他的童年蛮悲惨，所以他写了很多有关童工的事情。事实上是他反映他自己童年的生活，因为他老爸在他很小的时候，可能还在读小学的时候，因为欠债太多还不了，被抓去关起来了，家里面顿失主人，他就要必须被迫出去工作当童工，不能上学了，这个很惨的。哦，好像到做皮鞋的牛皮的那个制皮工厂去当童工了，所以他没有受过教育哦。他写了很多很多脍炙人口的小说，短篇的也好，长篇的也好，连载的也好，他并没有受过正规教育，因为他小学就被抓，不是被抓，被迫出去当童工，然后养家糊口，因为他老爸被抓去关起来了，欠债欠太多。还不了钱会被关的，哦，那个好像叫 debtor's prison 还是什么的，所以他为什么小说能够信手拈来就把主角写的，因为那就是他周围遭遇到的人的事情，活生生的，他只把改了一个名字写到小说里面，很悲惨。好，有没有看到？这个叫 debtor's prison，你以前欠钱是会被关的哦，在英国。Through the mid 19th century，有没有看到 debtor's prison usually similar in form to locked workhouses？哦，它的样貌、形状跟结构感觉很像一个工厂加了锁是一样的。Were a common way to deal with unpaid debts in Western Europe。哦，这个叫 debtors' prison，现在没有了。这个是19世纪中叶，刚好就是我刚刚讲的 Victorian era，在英国，其他国家我不知道。所以 Charles Dickens 他基本上是蛮惨的。那他的成名作。开始哦，家喻户晓的成名作是，好像是《Pickwick Papers
我查一下，还是 Pickwicker 啊，Pickwick。哦，这个是 Charles Dickens 的第一本小说，但是它是我印象中它是连载的了，慢慢连载，慢慢连载，连载很受欢迎了，他才把它变成一个专辑整本。那这个出版的时间刚好就是维多利亚女王即位的几乎是同一年，差一年而已。这个1836年，维多利亚女王即位是1837年。所以它基本上就是在维多利亚时期的散场时代开场的小说的哦那个领头羊，之后就一连出了很多更棒的小说，很受欢迎，很受欢迎。也就是说，他的童年的这种童工的生活有了回报了，因为他写的东西很受欢迎。哦，在那个年代，那为什么叫 Pickwick Papers？因为那个主角的名字就叫 Samuel Pickwick。哦，他是主要的主角，the main protagonist。然后他是 Pickwick Club 这个，这个 club 酒馆之类的，他的主人、创办人。好，这个我们就先不多讲。表示 Charles Dickens 是一个，你跟英国人谈 Charles Dickens，他会很高兴的，因为那等于是他们的国宝，在那个年代，现在依然还是了。所以这是为什么 Holden。第二个是 Charles Dickens 也到过在1846年还多少也到过纽约来访问过，到美国访问过，巡回演出过。那就有点像同一时间的再晚个一二十年的 Mark Twain 也曾经在美国巡回演讲跟 reading。哦，那个 Charles Dickens 在晚年的时候身体很不好的时候，他跟很多的书商跟赞助商签约，因为很受欢迎，到伦敦，甚至伦敦以外的地区去讲学。讲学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们买票来听我朗读我自己的小说著作，就像我现在在朗读一样。我现在还是解签的，那个朗读就是把他自己写的东西很受欢迎的著作拿出来，他自己亲自朗读给大家听，然后讲故事。哦，有点像我们的那种，哦，走唱艺人类似这样子。那后来他因为中风，身体不好，然后呢，拖的，哦，病体不是病体了，拖着有病的身躯，硬讲，讲到最后直接当场那个整个巡回还没完就中风了，还好是轻微的。不过以那个时候的医疗水准不是那么好的情况下，变成说他又欠钱了。原因是在哪里？因为很多赞助商把钱已经付出去，然后等于说你门票已经卖了，你那个演唱会没唱的意思了。那原因是因为 Charles Dickens 已经讲到一半都中风了，你总不能把他再拖出来再讲。后来让他休息了一阵子，在医生的允许下，他又出来把补讲了几场。让赞助商跟厂商的损失没有那么大哦，这样子表示说他欢迎的程度，连中风了，人家照样买票要他出来哦朗读，这个是那个时候的 London。所以为什么 Holden 说这部片子很老掉牙？因为他们两个居然同时都在讨论 Charles Dickens 在公车上你说在读书会讨论就算了。他是巧遇在公车上，两个居然就互相讨论起 Charles Dickens，这个太假了啦 ！He's both their favorite author and all。那个 he 是指 Charles Dickens，那个 Charles Dickens 居然是这两个人共同最喜欢的作家。He's carrying this copy of Oliver Twist and so she, I could have puked。Anyway, they fall in love right away on account of their both so nuts about Charles Dickens and all, and he helps her run her publishing business. 好，
那这个男的呢，虽然失忆，但是居然手上还拿了一本《Oliver Twist》哦，这样子，中文不知道翻成什么，翻什么《孤雏类》还是什么？这本我没看了，我看最后的那一本巨著，哦，那个叫 David Copperfield，是他自传性质的一个长篇小说，快1000页，哈哈哈，这么厚，那可以拿来当砖头打人啊。那本书我是在官校2年级看的。那本书也很有历史，因为那本书的出版是1950年出版，等于说到现在有70年的历史了。那本书光那本书就70年，70岁了，比我还老。所以变古董了。I could have puked。他说：“So，还没讲哦，就跳行。那个男的居然随身携带了一本。Oliver Twist 也是 Charles Dickens 的小说，蛮受欢迎的。And so she，没想到那个女的也拿了一本 Oliver Twist，这个太假了啦，纯属戏剧效果。I could have puked。为什么 Holden 的反应是说我看了都快吐了，因为实在是假的太不像话了。Anyway，they fall in love right away。不管怎么样了，反正。那个导演或是那个编剧，就是想办法要让这两个人恋爱就对了。所以他们两个因为共同喜欢 Charles Dickens，又拿了 Oliver Twist，因为 Oliver Twist 比较好念啊。我不相信他们那个 Holden 敢写，他们两个拿了那个 David Copperfield，我就那换成我在吐啊，太不容易入手了，而且很重，不方便拿，这么厚。总之呢，这两个这一男一女就在公车上谈起恋爱了，陷入爱河。只是因为他们都对 Charles Dickens 很疯狂，他们都是 Charles Dickens 的书迷，只不过是如此，两个人就谈恋爱了，这也太神奇了吧！And he helps her run her publishing business。那个 Duke。哦，那个男爵呢，就因为两个人恋爱了嘛，就帮他经营他的出版事业，表示这个女的在开出版社，都跟书有关就对了。She's a publisher, the girl. Only she's not doing so hot because her brother's a drunkard and he spends all their dough. He's a very bitter guy, the brother, because he was a doctor in the war. And now he can't operate anymore because his nerves are shot, so he boozes all the time. But he's pretty witty and all. 哦，他讲到这个女的有个哥哥是一个酒鬼。哦，她是一个出版商，家里面开出版社这个女的，但是呢，偏偏她的出版事业又经营的不是很好，因为她老哥是个酒鬼，然后把她。赚的钱全部花光了。那这个他哥哥这个人呢，是一个非常a very bitter guy，是说是一个非常不好相处的人啦，而且性情很刚烈哦，那个叫 bitter guy。为什么会有这种性情去酗酒呢？原因是因为借酒浇愁，看到什么人都不爽，心里面不爽。原因是因为。他哥哥是一个医生，在二次大战的时候是一个医生，不晓得是不是军医了。但是现在不能开刀了，显然这个医生是外科医生，是一个 surgeon，可能在野战医院里面救治伤患，开刀的时候中弹中炮弹了，然后整个人炸了，得了那个 shell shock 都有可能，整个人就。症状跟这个 Duke 一样，没有失忆，但是已经没有办法再动刀了，得了恐惧症了，创伤症候群，就没有办法再开刀了，因为 his nerves are shot，这个有可能是他的神经被中弹了，但我认为是 shell shock，哦，这样子，那个 nerves 可以是他的神经。也可能是他自己，我讲的精神性的，哦，那种
受到创重创这样子。So he boozes all the time。那前面我们讲这个，如果是他神经中弹，永远就不能开刀，就废掉了。但如果是他的精神受到打击，那是可以恢复的了。啊，有些是不是不可逆，有些是可以恢复的。So he boozes all the time， 他就不能再开刀的情况下，心理创伤不能再开刀，只好整天借酒消愁，就变成 drunk girl。But he's pretty witty and all。但当然了，能当医生一定脑袋瓜还是蛮聪明的啦。他说他除了喝酒、借酒浇愁，然后脾气不好之外，其实人蛮聪明的。Anyway， 总之 ，Old Alec writes a book and this girl publishes it， and they both make a half of dough on it。They're all set to get married。好，这边是讲说，不管怎么样，整个剧情的发展就是那个男爵，失忆症男爵叫 Alec， 写了一本书，然后那个女的就把她的书在自己的出版社出版，也因为那本书的出版，就赚了很多钱 ，a half of dough on it， 那个 half 是用帽子装起来的钱，就表示很多的意思了。那有钱了，出版事业也上轨道了。他老哥喝酒喝他的嘛，反正清醒的时候人还蛮聪明的，蛮健谈的，也许了。所以他们就准备好了要结婚了，有钱了嘛。They are all set to get married when this other girl, old Marcia, shows up。哦，另外一个女的闯进来了。那是不是第三者不知道，因为有可能不是第三者，有可能是原配。因为那个 Duke 失忆了，就正在他们两个准备要结婚的时候，突然半路杀出程咬金，另外一个女的跑出来了。那个女的名字叫 Marcia。Marcia was Alex's fiance before he lost his memory, and she recognizes him when he's in this story, autographing books. She tells old Alex he's really a Duke and all, but he doesn't believe her and doesn't want to go with her to visit his mother and all。哦，他的意思是说 ，Marcia 可能也是一个喜欢读书的人，但那个年代其实，那个所谓的电子媒体还不是很发达了，所以大家多看书是对的了。就是你唯一的消遣就是买书来看嘛。看电视、看电影的电影可能有啦，但是看书的多啦。那 Marcia 其实是那个失忆男的未婚妻，在他失忆之前，现在糟糕是那个失忆男失忆了，他什么都不记得了，连那个他自己的未婚妻都不认识了。那是怎么被他未婚妻认出来的呢？因为那个 Marcia。到店里面的签书会去买书，那个失忆男就坐在那边签书签名，表示很受欢迎，就一眼就被他的未婚妻认出来了，就奇怪，你怎么在那边签书啊？这个叫 she recognizes him when he is in the store autographing 是指签名 books 在这边当现在分词。She tells old Alec, "He's really a duke and all."他就跟他讲实话，说你其实是男爵，你都跑来这边签书啊。但是那个男的当然不会相信他，完全失忆了，怎么会相信？所以就不愿意跟他回去看他自己的母亲。His mother's blind as a bat, but the other girl, the homey one, makes him go. She's very noble and all, so he goes.But he still doesn't get his memory back, even when his great Dan jumps all over him, and his mother sticks her fingers all over his face and brings in this teddy bear he used to slobber around with when he was a kid. 好，
那这个剧情的发展，我们也看了好几百遍了啦。哦，什么花系列啊，类似这种，比较傻狗血的老套。不过这个1940几年的比较早了，我们看的可能，哦，那个年代我们看的可能还在看《梁山伯祝英台》，更早也不一定。那事实上，这个男爵的母亲眼睛已经全盲了，那个叫 blind as a bat，跟蝙蝠一样盲哦。蝙蝠是靠声呐，飞的时候不是看眼睛，用眼睛看，所以昼伏夜出，他白天出来也是一样看不到，晚上出来可能还勉强看得到，不知道是不是猫的眼睛的构造。所以他的那个未婚妻呢？叫 Marsha 的这个女的呢，哦不是，但是呢，她认识那个开出版社的那个很喜欢 Charles Dickens 的那个女的，她讲 The Homey One，就是跟邻家女孩一样的哦。那个女的呢，非常雍容大度，就跟她讲说你还是去好了。所以那个失忆男是听那个他的。准备要结婚的那个后认识的女的话，他不听他原来未婚妻的话，因为不认识。比较起来，他认识这个女的时间比较久，所以他比较相信那个开出版社的。那个开出版社的女的也雍容大度，很有雅量，说你还是去看看你妈妈好了，这样子。所以他就说服了失忆男跟着 Marsha 回到家里面去看看。家里面，他看看他妈妈，所以 Holden 讲 "She's very noble and all"，哦，那个 noble 是指很高尚，品德上面虽然是 homie，但是呢很高尚，心肠很好。So he goes，所以这个失忆男呢就跟着 Marsha 回到他家里面去。But he still doesn't get his memory back, even when his great Dan jumps all over him。但是他还是没有恢复记忆，为什么？因为一般来讲，回到家里面看到熟悉的景物，记忆应该会恢复一点。他还是没恢复。他自己最喜欢养的大班狗，一看到他就扑上去，哦，扑到主人，太久没见面了，很兴奋。他还是没有恢复记忆，他不知道那个狗是他养的，所以那个 Great Dan 是大班狗，哦，很高兴跳到他身上去，一直摇尾巴。那他妈妈看到他，就把手指，因为眼睛看不到，只能用手摸嘛，就把手伸出来摸他的脸去辨认，哦，就叫做 stick her fingers all over his face，就这样摸，摸出来是他儿子，他还是没恢复记忆。然后呢，为了帮助他恢复记忆，就把他小时候最喜欢玩的那个泰迪熊拿出来。And brings in this teddy bear，哦，那个泰迪熊拿出来给他，让他恢复记忆，他还是恢复记忆不了。He used to slobber around with，那个 slobber around with 是说很喜欢玩的意思了，因为那个 slobber 原来是好像，哦，有一点垂涎三尺，不是要吃的意思，是说流口水。那他有他的影生意了，你们看啊，to let saliva come out of your mouth and run down, drool，就是垂涎三尺的意思。I hate dogs that slobber everywhere。他说很讨厌狗啊，因为狗吐舌头这样子喘息，那个口水到处流。那看他影生意，他有个片语动词，slobber over something。To show how much you want, like, or love someone or something，很喜欢的意思。I caught Rick slobbering over the models in a magazine。哦，他活逮到 Rick 在那个模特小模之前哦，一副好像哦要把对方吃掉一样，在。一个杂志，这个杂志可能是狗仔队的杂志，狗仔杂志、八卦杂志。
好，意思就是说，他小时候最喜欢玩的 teddy bear，可能还围了一个围兜兜，抱着那个 teddy bear 一边流口水，那个小时候很喜欢玩的玩具，拿给他，他还是没有恢复记忆。But then one day, some kids are playing cricket on the lawn, and he gets smacked in the head with a cricket ball. Then right away, he gets his goddamn memory back, and he goes in and kisses his mother on the forehead and all. 这个就蛮戏剧化了。他待在他家里面呢，有一天，有一群小朋友在玩槌球。那个 cricket 应该是用像锤头一样的东西在草地上打的那种叫锤球 cricket，多半是老头子玩的了。哦，他这个一看就知道这个球蛮实在的，打到一定很痛，但是没有人会直接打成高飞球这样打了。他是在草地上玩的，有点，我记得是在草地上玩的。他会打成高飞球，打到头就蛮诡异的。如果你会打到离开地面，那个球不应该用实心的做啊，不应该做的太硬，要稍微像棒球这样软软的，哦，那个外皮。看起来好像真的会离开地面哦，不是在草地上哦。我看它中文叫什么？板球。看起来跟棒球有点像，但用板子打哦，所以应该会打到头，没有错。哦，因为这我不太会玩，我不知道。反正是一种球就对了。看他玩法怎么玩。哦，他是17世纪中叶到18世纪，板球从儿童游戏逐渐转为成年男性之游戏赌博运动。两根门柱，一根长横木。好，这个同学有兴趣自己去看。反正他就是被那个球打到就对了。被板球打到。那有一群小朋友在草地上玩板球，结果。可能打得太高了，就往他的脑袋打了上，敲了下去，那个球嘣打到头，然后呢，他马上就恢复记忆了，太神奇了。那他恢复记忆之后呢，就回到家里面去，哦，亲吻他的母亲在额头上面，然后他就开始。变成了恢复了男爵的身份，又当男爵了，反而忘了那个出版社了。哦，这一段我们来念一下：Then he starts being a regular duke again, and he forgets all about the homing babe that has a publishing business. I'll tell you the rest of the story, but I might puke if I did. It isn't that I'd spoil it. For you or anything. There isn't anything to spoil for God, for Christ's sake. Anyway, he ends up with Alec and the homie babe getting married, and the brother that's a drunkard gets his nerves back and operates on Alec's mother so she can see again. And then the drunken brother and old Masha go for each other.
He ends up with everybody at the Sloan dinner table laughing their asses off because the Great Dane comes in with a bunch of puppies. Everybody thought it was a male, I suppose, or some goddamn thing. All I can say is, don't say it if you don't want to puke all over yourself. 这个蛮好玩的。啊，通常这个叫做故事中有故事，因为 Holden 讲了另外一个看电影的剧情，我没有了解了他看的故事是什么。啊，这个叫故事中有故事。好，我们看看后面怎么发展。他恢复记忆之后呢，他又开始当男爵了，反而把他后来在公车上认识的一起帮他出版书的那个 Homie Babe， 然后他讲 Homie Babe 就是那个看起来疑似宜家的这种邻家女孩的这种女孩子 ，and has a publishing business， 就是种有出版业的，跟他一起出版经营出版社的那个女的，反而忘记了。他说我事实上可以一口气把整个故事后半段的结尾告诉你。但我如果这样一直讲下去的话，我可能会先吐。It isn't that I spoiled it for you or anything. 他说我并不是要在诋毁，去把这部片子故意讲得很烂啊。那个 spoil 是指把它破坏掉了。我们可以看一下 ，Holden 那个年代有没有新的用法？对人来讲有溺爱的意思。好，这边我觉得应该是一个 damage， 破坏掉，对，这是第一个 ruin 的意思。他说：“我不是要一直把这部片子讲得很烂，让你倒胃口。For Christ's sake， 他是加重语气啊，其实没有什么真正跟这个字有关系的字义的内容，他只是说加重语气，口语里面。Anyway， 总之，整个片子的结尾就是 Alex， 我好像跳行了，从这边。” It isn't that I spoil it for you or anything. 我不是要把这部片子把它搞得很烂，让你倒胃口。其实也并没有什么要去把它讲得很烂，它本来就烂嘛，我何必去把它搞烂？它本来就一部烂片啊。There isn't anything to spoil for Christ's sake. 就是基本上就是个烂片嘛，我不故意把它讲很烂，它本来就很烂。Anyway.It ends up with Alex and the homie babe getting married. 那整个片子结束的场景是说，因为他不想直接 一路讲到底，他直接跳到最后讲给你听了，否则他会吐。他不想一路讲，所以他直接讲最后结局。整个片子的结局就是那个失忆男又恢复记忆之后，还是跟那个邻家女孩开出版社的结婚了。那反而是那个出版社的女孩的哥哥，那个酒鬼恢复神智了。先恢复记忆的是 Alex， 被那个板球打到，他哥哥不晓得是被什么打到也恢复了，变成神医了，名医了。这叫 get his nerves back， 然后就可以开刀了，然后把他妈妈的眼睛，那个 Alex 那个男爵的母亲的眼睛也医好了，这不知道是什么高超的华佗神器，开刀医好了，就可以看到了，可能刚好是眼科医生。And then the drunken brother and old Marsha go for each other。然后呢，因为他把他妈妈眼睛医好了，造成那个 Marsha。跟那个酒鬼医师反而两个人
看对眼了，两个人反而就，哦，在就有没有结婚他没有讲啊，两个人反而陷入哦爱河。It ends up with everybody at the salon dinner table laughing their asses off。然后呢，整个结尾的画面就是全家这些所有的演员全部坐在一张长的餐桌上面，然后呢，大家欢笑，笑什么呢？一定有一个好笑的东西嘛。原来是那个大丹狗生了一堆小狗，小大丹狗。惹得大家哄堂大笑，哈哈大笑。Because the Great Dane comes in with a bunch of puppies，因为那个大丹狗走进来带了一堆小狗，这个有点不合理啊，因为小狗刚生出来还不能走路吧？这电影有点太跳痛。而且呢，好笑的地方是，为什么大家笑呢？Holden 在解签呢、啊、，Holden 讲说为什么要笑成这样？是不是大家都原来一开始认为这个大蓝狗是公的，不会生小狗？Everybody thought it was a male, I suppose, or some goddamn thing。他在想说，可能大家一开始以为那只大蓝狗是公狗，结果没想到生了很多小狗这样子。要不然大家笑什么呢？Holden 在解签。All I can say is don't say it if you don't want to puke all over yourself 他说结论。我能讲的结论就是，你能不要看你就不要看这种烂片，否则你在电影院里面可能会吐的哦，吐到胆汁都吐出来，不要怪我没跟你讲啊，这样子。好，46分钟差不多是哦一堂课的时间，我们先下午茶，哦就到这个地方，我先再全部从头朗读一遍。好，这样就功德圆满了。好，那就直接开始。After the Christmas thing was over, the goddamn picture started. It was so putrid, I couldn't take my eyes off it. It was about this English guy, Alex something, that was in the war and loses his memory in the hospital and all. He comes out of the hospital, carrying a can and limping all over the place. All over London, not knowing who the hell he is. He is really a duke, but he doesn't know it. Then he meets this nice, homie, sincere girl getting on the bus. Her goddamn hat blows off, and he catches it. And then they go upstairs and sit down and start talking about Charles Dickens. He's both their favorite author and all. He's carrying this copy of Oliver Twist, and so she. I could have puked. Anyway, they fall in love right away on account of they both so nuts about Charles Dickens and all. And he helps her run her publishing business. She's a publisher, the girl, only she's not doing so hot because her brother is a drunkard and he spends all their dough. He's a very bitter guy. The brother, because he's a doctor in the war and now he can't operate anymore because his nerves are shot. So he boozes all the time, but he's pretty witty and all. Anyway, old Alex writes a book and this girl publishes it. And they both make a hatful of dough on it. They're all set to get married. When this other girl, old Marcia, shows up. Marcia was Alex's fiance before he lost his memory, and she recognizes him when he's in this store autographing books. She tells old Alex he's really a duke and all, but he doesn't believe her and doesn't want to go with her to visit his mother and all. His mother's blind as a bat, but the other girl, the homey one, makes him go. She's very noble and all. So he goes. But he still doesn't get his memory back, even when his great Dan jumps all over him and his mother sticks her fingers all over his face and brings in this teddy bear he used to slobber around with.
when he was a kid. But then one day, some kids are playing cricket on the lawn, and it gets smacked in the head with a cricket ball. Then right away, he gets his goddamn memory back, and he goes in and kisses his mother on the forehead and all. Then he starts being a regular duke again, and he forgets all about the homie babe that has the publishing business. I'll tell you the rest of the story, but I might puke if I did. It isn't that I spoil it for you or anything. There isn't anything to spoil, for Christ's sake. Anyway, he ends up with Alex and the homie babe getting married, and the brother that's a drunkard gets his nerves back and operates on Alex's mother so she can see again. And then the drunken brother and old Masha go for each other. He ends up with everybody at this long dinner table laughing their asses off because the great dame comes in with a bunch of puppies. Everybody thought it was a male, I suppose, or some goddamn thing. What I can say is, don't say it if you don't want to puke all over yourself. 哦，这个蛮好看的，180页。我们下一回就讲，哦，把181、182、183一点点讲完，就堂堂进入第19章。哦，这就是广读，广读的神奇功效再次。哦，让同学感受一下哦，这样子。好，那我们今天下午美国总统开票时间持续进行当中，我们轻松一下，来一点下午茶小品哦，51分钟差不多，缓冲一下紧张情绪。感谢同学，晚安。